这片土地，满怀着对光的向往。当文明的第一缕曙光点亮，我们对来处便有了新想象。历史的尘埃被轻轻拂去，唤醒沉睡在大地深处的记忆。山水之境的美好愿景，化作东方爱神的动人神话。高堂之上，阳台之下，楚王梦境里苍生安泰的祈愿，仍旧在山水画卷里流淌。仰望那被神话点亮的天际，那份爱的守望已化作山石，等待着三峡第一道霞光。化作云雨，飘渺于群山之上，浸染山河万物的浪漫色彩。道是无情，却有真，勾勒大地诗行，共绘山水长卷。诗画里的巫山在光影里流动，一声声晨钟暮鼓响彻天地间，唤醒山河梦。这片土地的人们心中有光，踏过荆棘荒滩，在声声呐喊中向上而行，凿开绝壁天路，用当代愚公不屈信念照亮那未曾涉足的远方。当文化之门叩开，那传承不息的星火在丝线经纬间迎接着巫山的春尽秋来。说着巫山的千古佳话，千年的故事在青石板上低回，舞动着永恒的旋律。巫城巷陌留存着本真的滋味，与繁荣世界交织成新的乐章。我们在光的指引下探寻那些深藏于四世轮回中的珍宝，在寻常巷陌里定格幸福生活的光影。三峡最后一抹余晖在宁江晚渡落下帷幕，又在这高峡平湖之上
化作星河满际的璀璨。我们在灯火阑珊处饱览舌尖上的山河滋味，在平湖光影中邂逅烟火人间的璀璨梦境。此刻，让我们与壮阔山河，与如愿盛世一一重逢，一同浮光三峡，入梦巫山。